日前2018辽视春晚曝光了今年最强大的明星阵容，宋小宝等铁打的喜剧笑星赫然在列。除此之外，今年的辽视春晚还很不一般，薛之谦、王宝强、那英等众多一线大咖今年也是首次加盟辽视春晚，为这场文艺盛典再添视听狂潮。作为辽台王牌节目，今年的语言类节目可谓是占据半壁江山，在21个节目中占比10个，可以说能让观众过足喜剧瘾。更多精彩尽在2月14日大年29辽视春晚优酷独家直播，与你不见不散。But let them gossip, girl, Blake Lively.